50年后我依然会这样爱你。灰色的冬天，我们相遇的起点，怀念的昨天，回忆的照片，那时的我们远忽近的情节，为什么不能在喜悦的时刻不变？天天夜夜，思思念念，慢慢拼凑那回忆的碎片，想抓住那瞬间，你回到我的身边。小麦，我爱你。再说一遍。我会永远爱你。天天夜夜，思思念。